家晚安。听一首歌曲呢，对不起，先过一下哦。我今天带给你们，你母亲来到现场，或者是你带着你的情人，你带着你的家里的小朋友一起来到现场的话，母亲节快乐。告诉他，我很在乎。那他是喜欢邓丽君经典的歌曲，叫做《我只在乎》。你很巧，拜托。你有看到我吧？有啊。又要站起来啊！刘子欣，快你跳跳，哎，跳快点，跳跳，跳跳。神仙。跳舞，跳舞，跳，跳。哒哒哒哒哒哒，好暗。好，再次。你是怎样喝了酒啊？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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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外面的夜景拍得到吗？但是就是看起来很暗啊。真的吗？好，再重